你这下界小妖，竟敢偷盗仙界至宝，蛊惑仙君，罚你受弯刀刮骨之刑，尽数剔除根骨，永世不入轮回。你是9天上尊贵无双的仙君，而我只是不周山古桃上千千万万朵桃花里的一朵。所有人都说攀上你是我莫大的荣幸，可是分明是你先来招惹我的，是你先来哄骗我的。怎么了，桃桃？做噩梦了吗？好像是个噩梦吧，我忘记梦见什么了。我叫桃子，我狗血的失忆了，忘记了我的来处，也忘记了我的归处。可在我有记忆的第一天，看见的就是身侧的这个男人，他自称是我的夫君。季兰，你真的是我的夫君吗？当然，除了我还能有谁啊？桃桃别怕，你只是不记得我了。我信你。等等，各位不会真的觉得我信了他的鬼话吧？拜托，我是失忆又不是失智。先不说突然冒出来个男人说是我的夫君这种剧情有多荒唐至极，这种时候我当然只信我自己呀。所以我决定遇事不决，讨为上。天下的乌鸦它是一般我桃子，我狗血的失忆了，且一失忆就是500年。在我有记忆的第一天，一个男人冒出来自称是我的夫君，可我对他只感陌生。诚然我只是失忆，不是失智，自然不会别人说什么就信什么。万一他是带着不为人知的目的接近我，万一他表面与我恩爱，实则挖我肾夺我肝，把我炼成大补丹，万一他是我死对头，故意骗我失身失心呢？于是我决定跑，马不停蹄的跑，纵使我受尽磨难，也阻挡不了我奔赴自由。自由，我来啦！结界，这狗男人居然设下结界！桃桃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是想要逃跑吗？这里风景甚好，我来看风景啊！季兰，你要干什么？是不是想杀了我呀？啊，你放我下来，快放我下来！你要是杀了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不对，你现在还不能杀我，这剧情发展的太快了。那你说说，我该何时才能对你动手？至少也得哄了人爱上你吧。俘虏还有优待呢，还有一上来就挖心的呀。还有这玩意儿不得讲究个心甘情愿，要求才更好吗？你宝宝，我真的是你的夫君。你狗男人，你玩阴的，你占我便宜，别以为这种糖衣炮弹我就信啊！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失忆了，即便咱俩从前真的有什么，我也是不会认的。哎呦喂，宝宝这么渣呀！分明是你轻浮，你现在亲了一个失忆的人，你就是在耍流氓，调戏良家小桃花，你懂吗？你，而且你都不下结界防止我逃跑了，还说不是对我心怀不轨，可见你囚禁我这朵孤苦无依、失了忆的小桃花，就是别有目的。难不成你是个病娇，趁我失忆要我命，要命之前强制爱？变态啊你太变态了！乖宝，冷静，咱们先助脑啊，助脑好吗？我布下结界，完全是因为外面有坏人，我怕你遇到危险。危险？我看你才是最大的危险。若桃桃忧心我囚禁你，好，那我把结界撤去就是。只是若桃桃想要出去，必须同我一起才行，好不好？乖宝，你总得让我安个心啊。乖宝到底想我怎么证明，才肯相信我真的是你的夫君呢？那要不你给我讲讲我们的初遇吧。在上古时期啊，共工与颛顼争地，怒触不周山，不周山天柱折断，生灵涂炭。可天地有悲，于是令山青处长出神树古桃，以替天柱，补天之缺，称地之限。其枝可触9天，根可碰幽冥。万万年过去，最高的枝丫上有一朵桃花集天地灵气，应运化形。这便是你的来处了。好酷啊！我果然是来历不凡的小桃花。那我又是怎么遇见你的呢？当年我被仇家追杀，险些丧命，慌乱之下逃窜去了不周山。耳朵，狐狸耳朵，摸摸。狐狸醒了。你是谁？我是桃桃，这里是我家哦。哥哥，你在吃什么？好香呀！哥哥，这是糖豆子吗？它甜吗？闻着那么香，它一定很甜。哥哥，你理理我呀！不，桃桃不馋，桃桃不想吃。我请你吃的。狐狸哥哥，你真好。
明明就是小馋鬼。你胡说！我那时候才没有那么馋，才没有！明明是你吃糖丸诱惑我这朵不谙世事、不知你心险恶的单纯无辜小桃花。起来，你太可恶了！好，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那然后呢？然后自然就是你救我一命，我无以为报，只好以身相许了。就这么顺其自然的把你带回来，悉心照料。头几年做爹，后几年当哥，再后来就成了你相公了。这便是你的归处。不对。哪里不对？既然我们夫妻这么多年，那为何没有仔仔？哈，答不上来了吧？该不是狐狸哥哥你不行吧？你说什么？有胆子再说一遍。就是狐狸哥哥不行，就是狐狸哥哥不行，不然的话怎么我连个崽子都揣不了？如果能有个崽子喊我娘亲的话，我也不至于不信你的话。宝宝，有些话不能乱说的，有些人也不能乱撩，以后可得记好了呀。我虽然失去了记忆，对一切都惶惶不安，心怀惧意，但我心里一直有个声音告诉我，眼前的人，我的狐狸哥哥，他永远都不会伤害我。淘淘，你是世上最可爱的小桃花，我多么希望你能长长久久地陪在我身边。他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个下界的卑贱小妖，也敢肖想我们9天之上的仙君？仙君与神女是天定姻缘，怎会真心爱他一个小妖？仙君对他不过是玩玩罢了。喂，你不是说希望我长久的陪在你身边吗？那你现在是打算丢下我了吗？喂！过往种种我已尽数忘却，你休要再来纠缠我，再有下次，本君绝不轻饶。是你先招惹我的，是你先哄骗我的，凭什么到头来你最配望的一干二净，只剩身外了？去你死渣男，给老娘滚下去！哎呦，乖宝，出什么事了？你怎么生气了？季兰，你给我老实交代，除了我，你是不是还有别的女人？我没有啊。没有，我怎么会梦见你抛弃我和别的女人跑了？你是不是趁我失忆瞒了我什么？啊，我知道了，肯定是你出轨了，被我发现了，一气之下把我气失忆了，然后你又仗着我失忆忘记了一切来诓骗我。我发誓，若我既然有除乖宝外的第二个女人，就叫我永生永世，不得好死。哼，你做了噩梦还赖在我头上，乖宝，你真是好不讲道理。我哪里不讲道理了？若是你平日安安分分的，不招蜂引蝶，我会做这种梦吗？说到底，还不是男人的难得不够好，给不了女人安全感。男人不自爱，就像烂白菜。啊，好，都是我的错啊！身为好男人，即便是在梦里，也得是难得标兵。算你有悟性，还不快点说你爱我，安抚一下你的乖宝。我爱你，不够，我要听100遍，多少遍都行。狐狸哥哥爱小桃花，季兰爱桃纸，很爱，最爱哥哥的乖宝了。世上最爱你，我最爱你，乖宝，我的乖宝，忘了吧，那些难过的、不开心的，通通忘记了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让你受到一丝一毫的伤害。哇，难怪今日彩凤齐鸣，云霞漫天，原来竟是玄墨仙君与飞衣使女的大婚啊！只可怜了那小妖。什么小妖？见过妖后殿下。哎，快别跪着了，什么八卦也说与我听听呀！我整日里快无聊死了。殿下可知9天之上有位仙君名唤玄墨，这位玄墨仙君自出生起，天命便给他定下一段缘，正是圣火族的飞衣使女，此二人是天生一对，天定姻缘。天定姻缘万里无一，倒是有福气。可是有传言称，这位玄墨仙君300年前差一点爱上了一只下界的小妖，抛弃了神女，所幸后来迷途知返。这么好的姻缘在身，他还出轨？有人说是那小妖先行蛊惑了仙君，又有人说那小妖与仙君两情相悦，奈何后来仙君失了忆，记得前尘往事，唯独忘了他，不将他丢弃。众说纷纭，各执一词，谁也不知其中缘由。直到那小妖最后偷到仙界至宝，落得了个身死魂消的下场。时至今日，也不知那位高高在上的仙君是否还记得一个小妖的爱。这仙君明知自己有番姻缘，还偏偏招惹小妖，可见也不是个好东西。我若是那小妖，必定狠狠给他一个耳光。不自爱的男人都下界，反正眼下无人，姐姐也撤去了，不如去凑凑热闹。
玄墨仙君今日终于成亲了，真是可喜可贺呀！是啊，仙君追妻火葬场追了300年，如今终于修成正果，果真爱神女爱得深沉。哼，迷途知返，发觉心中真爱，不追妻火葬场，真是搞笑。当初那只深陷漩涡的小妖，你们仙界是只字不提啊，他又做错了什么啊？天界的人就是虚伪，想来那劳什子仙君也是个瞧着人模人样的，内心猪狗不如的东西。我说气息怎么那么熟悉？果真是你居然还没死。桃枝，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和我爱的人成亲了，他才是我的天命姻缘，你不要再来对我死缠烂打了。你是谁啊？我认得你吗？这回又是什么把戏？装失忆？欲擒故纵有意思吗？说了多少次，我不爱你就是不……你居然敢打！你的脸得多大呀？普天之下是个女的就得喜欢你，看你一眼就是死缠烂打，别搞笑了，你连我夫君的小脚趾头都比不上，恶心的神经病普信男，真是晦气。桃纸啊桃纸，出息点，分明是那个普信男先来恶心你的，给2巴掌又怎么样？他又不知道你住哪儿，打完就跑，你很机智啊。不过他怎么会知道我的名字？难不成我失忆之前认识他，还是说我真的和他有过一段？哎，要命了要命了！该不会出轨的人其实是我吧？我的乖宝和谁有过一段啊？狐狸哥哥，是你啊？今日去哪儿了？不是说好要出去的话，必须与我同行吗？常言道，多少误会都是不张嘴弄出来的。要不我还是和狐狸哥哥说实话吧。狐狸哥哥，你爱不爱小桃花呀？哥哥对桃桃的心意，桃桃还不清楚吗？那如果我犯了错，你会原谅我吗？比如我打碎了你最爱的花瓶。错了，哥哥最爱小桃花。比方，只是打比方啦。那要是我真的犯了很大很大的错呢？就算是小桃花调皮捣蛋，把天捅了个窟窿，哥哥也会原谅小桃花的。真的吗？所以，就算我真的出轨了，跟着别人跑了，狐狸哥哥也一定会原谅我的，对吧？你说什么？完蛋，屁股保不住了！你居然打你心肝的屁股！臭狐狸，我生气了，我再也不理你了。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老实交代，你在我眼皮子底下同哪个出了轨？桃桃，乖宝，你怎么哭了呀？哎呀，对不起，哥哥只是在和你开玩笑呢，一点都没用力打。乖宝，看看臭狐狸好不好啊？没用力打，是啊，是不疼，可是丢脸呐！这么大的人了，还要被你打屁股，让人看见多不好意思呀！好，那都是哥哥不好。桃桃放心，没人看见。我本来就失了忆，现在遇上个可能真的有点关系的旧情人，心里很害怕，又担心你知道会生我气，所以才抢着跟你说实话的。狐狸哥哥，我觉得你真的很没有底线，怎么我一掉眼泪你就开始慌了呀？对自己的媳妇儿要什么底线啊？那万一我要是真的有别的男人了呢？为了防止桃桃真的跟野男人跑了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尽快要个仔仔的好。为什么？到时候我就抱着仔仔去追你，仔仔哭我也哭，用孩子拖住你，就不信你不心软。狐狸哥哥，你好坏呀！听说没？9天之上，那位新婚不久的玄墨仙君昨夜里无故跌下了刮骨台。他好好的去刮骨台做什么？谁知道呢？刮骨台戾气颇重，被人发现时伤痕累累，至今昏迷未醒。死渣男，活该！夫君，快些起来啦！不是闷得很吗？今日带你去凡间玩。真的？哇！兔子灯、枣泥酥、桃花酿，还有仙女棒，要哪个好呢？亲你男人一口，就全都给你买。明月不相送，河中泪消融，是我的眷恋不敢放纵。谁逃脱命运捉弄，真爱不可求，愿入化为酒。寒明月相守，你化蝶相拥，风起花落于我之间的空。我愿为你留梦中，只怕清醒。狐狸哥哥，如果我一直想不起来曾经的过往，你会觉得难过吗？不会，只要你一直在我身边就好。不记得了，就让你再爱我一次。乖宝。
我倒是谁？原来是你这个卑贱的小妖！300年了，你居然还没死！你们究竟是何人？情何将我绑来此处？桃子，我和玄墨已经成亲了，我和他才是天命姻缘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好好的消失不行吗？为什么还要出现在他面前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什么玄墨？我不认识。你居然也失忆了？你以为你忘记了一切，你就干净了吗？就可以当你从未做过那些龌龊事吗？好，那我来告诉你，让你知道你曾经是个多么下贱的东西。6界无人不知，我圣火族神女飞一与天界的玄墨仙君是青梅竹马，天定姻缘。我们顺理成章的一起长大，相知相爱，眼看就要结为道侣之际，你蛊惑了他，不知用何手段让玄墨为你神魂颠倒，其次说要毁了婚约，舍弃我，让我沦为6界的笑柄。胡说！我有爱人，有夫君，不可能做出这样的事，一定是你在骗我。后来一次意外，玄墨失忆了，他记得前尘往事，唯独把你忘了。你知道那一刻我有多欢喜吗？我爱的人终于重新回到了我身边，可是现在你又出现了。大婚那日，本来一切都好好的，可后来他消失了片刻，回来后就魂不守舍。我以为是出了何事，直到我在他身上闻到了那片熟悉的桃花香。前日夜里，他又不知何故掉下了刮骨台。等我找到他后，他浑身是血，明明失去了意识，口中却一直唤着你的名字。桃子，我只是想要与我的爱人相守一生，你为何非要阴魂不散的缠上来？你若是敢伤我夫君不会放过你的。你猜，等你夫君知道你这段肮脏的过往，他还会要你吗？300年前你就该死了，如今我让你死得更彻底些。不是这样的。走，我的头好疼。小桃花，从此以后你跟着我好不好？小桃花，我爱你啊。对不起，我不记得你了。失忆了，移情别恋也很正常。过往种种我欠你的，我会偿还，只是别再纠缠我。不可能！我怎么会背叛我的狐狸哥哥？淘淘，哥哥，我没有背叛你，你信我，我怎么会背叛你？信哥哥信你。狐狸哥哥，乖宝想要睡一会儿，你陪着乖宝好不好？好，哥哥陪着你。小桃花要去哪儿，狐狸哥哥都陪着。这场突如其来的意外让我找回了我丢失的记忆。季兰没有骗我，我的确是不周山古桃树上的一朵桃花。那年他重伤倒在树下，被我捡了回去。狐狸哥哥，尾巴垂下来，桃桃要滑滑梯。那一瞬，银白色的九尾狐趴在枝头，微风吹过，古桃树上万千片桃花瓣纷纷而下。他陷在那片桃花海里，如雾如梦。此后经年，梦中常念。瞧什么呢？瞧狐狸哥哥，好漂亮。可季兰又骗了我，他把我带回去悉心照料，的确是头几年做爹，后几年当哥，可却并没有成为我的相公。季兰，你怎么了？淘淘，没事儿，我没事的，你别怕，哥哥休息一会儿就好。妖族动荡，季兰身为妖族之王，为了平复妖族内斗，总是一身伤痕的回来。但那一次，他受伤颇重，险些就要醒不过来。听闻9天之上的仙界有一至宝，名曰离光珠，可救你性命。狐狸哥哥，你等着我回来。为了救季兰的性命，我决定只身潜入仙界，盗取仙界的至宝离光珠。岂料当场被人抓住，而抓住我的人正是玄墨。你这小花妖好大的胆子，一个人就敢来仙界盗取离光珠。若不是碰上了我，你连怎么死的都不知晓。说吧，好好的为何想不开来偷东西？我的狐狸哥哥受了很重的伤，也许就要死了。听说离光珠可以救他，所以我才来的。求求你了，这位仙君，把它借给我吧，等我用完一定会还回来的。那时候我并不知晓眼前这位仙君是怎样的恶劣。
我的狐狸哥哥就要死了，求求你了，仙君，把离光珠借给我吧，只要你肯借我离光珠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哦，真的做什么都可以？你对你的狐狸哥哥倒是不藏真心，真是令本君羡慕。本君瞧你长得也甚是可爱，不如留下来陪陪我。你什么意思？你给我吃了什么？自然是好东西。玄墨自诞生起便一世无忧，顺风顺水，更是有天命给他定下的缘，什么东西在他眼里都唾手可得。那是他第一次在我身上感受到那样真挚、热烈又磅礴，可以付出一切的爱意。他恶劣的想要占为己有，于是他给我种下了移情蛊。再次睁开眼，我成了仙界之人口中的那个玄墨仙君从下界带回来的，蛊惑了他的低贱小妖。仙君，我要跟着你。仙君，这云霞好漂亮。仙君，玄墨仙君，我会陪着你，我会陪你一辈子的。可是好景不长，玄墨的移情别恋破坏了天定姻缘，他的天定爱人总是泪眼婆娑，他的好友总是来规劝他迷途知返。玄墨，我们青梅竹马几百年的情谊，你怎么忍心说是就是？玄墨，你是疯了不成？那个小妖就这么重要？一边是他毫无污点的仙途，一边是我满心满眼的热烈爱意。玄墨的心终于开始摇摆，他纠结痛苦，不知该选哪一个好。他时常想，若是一切都没发生，他没动歪心思就好了。于是就这么简单，他给自己下了失忆咒，记得前尘往事，唯独忘记了我，连带着忘了他给我种下的移情蛊。多可笑啊！即便他做出了选择，却依旧想要霸占我对狐狸哥哥的爱。仙君，你不是说希望我长久的陪着你吗？你不要我了吗？过往种种我已尽数忘却，你休要再来纠缠我。我不信，仙君，你只是把我忘记了，你说过不会丢下我的。再有下次，本君绝不轻饶。肝肠寸断之际，我呕心吐血，移情蛊破。我想起了一切，想起了被我遗忘在角落里，还在苦苦等着我回去的狐狸哥哥，想起了我被欺骗，像个傻子一样被玩弄的这些年，我好恨呐！谁？滚出来！又是你！我都说了多少次了，过往之事我都不记得了，你便当我移情别恋了。我今日来不是同仙君诉从前的，我是来要命的。玄墨，你就是贱！下界小妖桃纸刺伤玄墨仙君，偷盗仙界至宝离光珠，还不速速拿下！玄墨，是你先来招惹我的，是你先来欺骗我的。你敢对着九天诛仙说你做过什么吗？你敢吗？我忘了。是你强行给我种了移情蛊，是你！你这小妖，蛊惑仙君还敢大言不惭的污蔑，继续行刑！狐狸哥哥，你才是我心里的狐狸哥哥。乖宝受委屈了，哭吧，哭出来好受些。世上能哭的地方，除了被子里，还有狐狸哥哥的怀里。乖宝只在狐狸哥哥的怀里哭。自从那日醒了后，乖宝总是闷闷不乐，是不是想起了什么？若我承认自己恢复了记忆，季兰一定很担心。算了，就依他的愿，做个什么都不记得的小桃花吧。没有，哥哥，我什么都没想起来。我闷闷不乐是因为我被人欺负了。那个女人她打得我好疼啊！别怕，哥哥给你出气，他早已被我带回来，关入囚笼了。王上王后，仙界玄墨仙君来访，说是有要事相求。哼，来得正好。桃纸。季兰，他是谁啊？玄墨仙君不好好待在仙界，来我妖界做甚？我是来求妖王殿下放我妻子一马。圣火族神女敢对我的王后动手，便是与整个妖界为敌。玄墨仙君为她求情，也是想与我妖界作对。我妖界兵力充沛，也不惧与仙界一战。桃纸，求求你，看在昔日的情面上。这位仙君，我想你搞错了吧？我不曾见过你，也不认得你，与你又有何情面？你当初就是为了他只身犯险盗取离光珠吗？妖王季兰就是你的狐狸哥哥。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玄墨仙君救妻心切，自去找我夫君求情，拦我去路又有何用？夫君，
非议对你动手在先，妖王不愿手下留情，也是他咎由自取。我来你是想告诉你，桃子，我的记忆恢复。那与我又有何干？让开！桃子，你也失忆了吗？原来如此，你忘了我，不记得我，是因为你失忆了。没关系的，桃子，我会让你想起来的。等你想起来，你就会重新爱上我了。玄墨，你居然敢囚禁我！桃桃，你为什么会嫁给季兰为妻呢？啊，都怪我！如果不是我失忆了，你也不会落到季兰的手里。没关系的，桃桃，现在我恢复记忆了，从前那个爱你的玄墨回来了。滚！桃子，别怕，你不是不爱我，你只是把我忘记了。等你恢复记忆以后，就是从前那个满心满眼都是我的小桃花了啊，对不对？我看你是想被我再捅一剑。玄墨，我还是那句话，你就是贱。桃子，你恢复记忆了。我早就想起了一切，不过是怕季兰担心，才故意顺着他的愿继续伪装罢了。桃子，我是爱你的呀，我对你是真心的呀。哪里爱了？你爱的不过是你自己。桃子，难道这些年来你对我就不曾动过一点心吗？玄墨，你是忘记了当初是你给我种下了移情蛊，我才会与你纠缠不清吗？我从未对你动过心，就连这300年的纠葛，也是你从我的狐狸哥哥那儿偷来的。当初你瞧着我这只小桃花，懵懂不知，单纯好骗，你觊觎我眼中对狐狸哥哥那份炽热真诚的爱，你想要占为己有，于是你给我种下了移情蛊。可后来你腻了，想来想去还是自己的仙途更重要，又洗掉了记忆，浪子回头迷途知返，还劳什子的追妻火葬场。现在你还有脸问我可曾对你动过心？玄墨，你恶不恶心呢？我不信，你怎么可能不爱我？信不信随你，但桃子只能是我的。乖宝，哥哥来接你回家。敢动我的女人，我看仙君坠下刮骨台的伤还是轻了些。哥哥，别生气了嘛，乖宝知道错了。错哪儿了？不该明明恢复了记忆，还骗狐狸哥哥说没有。还有呢？还有没有啦？乖宝很听话，没有其他地方惹哥哥不开心啦。哎呀，好了，乖宝都亲你一口了，臭男人给个面子，不准生气了。我气你当年明明告诉你哥哥睡一会儿，你耐点心等等我，结果不听我的话，只身潜入仙界，吃了那么多的苦。可是我好怕你真的醒不过来了。你知不知道我醒来的那天，得到的就是你偷到仙界至宝被抓，吊在刮骨台上受刑的消息。尤其是看见你伤痕累累的样子，我的心都要碎了。我把你带回来，拼尽全力救回了你，却又怕你真的对那个玄墨动了心，醒来后情伤，于是便私心的替你消除了所有的记忆。我想着，如果就像我说的那样顺其自然，我做了你的夫君，该有多好。现在也很好，小桃花只爱他的狐狸哥哥，只要他的狐狸哥哥还在他身边，一切都很好。听说没，圣火族的神女飞衣回了仙界以后，不知何故同玄墨仙君大吵一架，最后竟然一把火烧了仙宫，和玄墨仙君同归于尽了。这也太惨了，到底是什么仇什么怨，让神女这么恨仙君？哎，说起来，王上和王后去哪里了呀？肯定又躲起来了。我们的王上和王后还是6界之中最相爱的一对了。你做的？玄墨那样恶心的人，我才不想脏了我和哥哥的手呢。飞翼离开前，我只是告诉了他一些真相而已。从始至终，我从来都没有喜欢过玄墨，是他先给我下了移情蛊。飞翼，让你沦为6界笑柄的人不是我，抢走你爱人的人也不是我，你恨错人了。我也没想到他会那样决绝的和玄墨同归于尽了，还真是天定的姻缘呢，连死都死在一起了。狐狸哥哥，如果有一天你负了我，没有这一天。我是说如果嘛。如果也不行，再乱说的话，我亲死你。最后一句，狐狸哥哥，我们成婚吧。好。哥哥，我想吃那个。那我们偷偷拿一块，不会被发现的。在干什么？爹爹，我和妹妹想吃酥饼。爹爹，娘亲还没有睡醒，可以先给我们吃一块吗？当然不行了，
既然是给你娘亲做的酥饼，理应她吃第一块。可是我和妹妹还小啊。你们娘亲也还小。可是大人不应该都让着小孩吗？谁说的？你们娘亲在我的眼里还不是大人呢。哎，妹妹，咱们家娘亲最重要，所有的糕饼都是娘亲先吃第一块，第二块、第三块才轮到我们，第四块才是爹爹的。不对，第4块爹爹不吃，爹爹还要给娘亲。算了，以后哥哥给你做糕饼吧。哥哥，我都快1000岁了，哪里还小？可是我的乖宝在我的眼里，永远都是要捧在手心里的小桃花啊。